那个我这个有一次在山上，然后他跳出警警来检查引擎这样的。请检查什么？引擎。引擎。对。请检查引擎。对，跳出来这个，然后后来过了一段时间，到山下来之后又熄掉了。啊，再来就没有了。再来就没有了，因为也不敢再上那么高的山。好，那我用那个汽车电脑帮你检测一下，就看到底是什么问题。然后再来就是我那个按遥控器锁车的时候，能帮我那个哔的声音关掉吗？就对，我锁车的时候会按喇叭一下，叭一下那种。哦，就是你说的防盗器喇叭。对，帮我把那个叭的声音关掉这样子。对，这两个，然后再来好像没了。哦，对，那我们这个冷车在刚开的时候会那个嘛，会那个下面的声音会咕噜咕噜咕噜那种声音，好像有点类似链条还是皮带的那种声音。冷车啊，热车就不会。要开一段时间就没了。就冷车的时候，比如说1档、2档的时候，就会出现那个声音。帮你检查一下。对，就帮我再看一下哈。好，谢谢。贵宾休息室，我们要坐那边好了。帮两位那个茶水、咖啡也需要吗？我咖啡。是咖啡吗？奶茶包有需要吗？好，那您呢？咖啡，然后糖包都放旁边。不用糖。好，谢谢。有难度，因为事发地点没有加装监视器。准备好的。1 hour later， 他有来跟我讲先车子保养的结果了。我刚刚有跟他提3项，第一项就是山上出现那个请检查引擎那个问题，就是上次我们去那个合欢山那一次。湖岭。对。然后他说他查不到任何有追故障，他说有可能是他在山上感测到有异常，就跳出这个警示让你注意。那可能你有时候熄火或休息一下或干嘛再发动，又没有这个警示，代表说它自动修正回来了。当然他是说不会有出现抛锚的问题，为什么呢？因为它会比如说出现这个状况的时候，原本是1:5的，1是油净油量，5是空气比。就1:5，那如果它产生这个状况对不对？它可能会出现，它可能会增加到1.5:5，增加它的油量，为了让你不会有抛锚这个状况。所以原则上虽然出现那个状况，但它不会造成你抛锚。对，不会立即抛锚。所以你只要如果出现那种有机会就去找店，那没有的话就是如果自动洗掉，代表它自动修正过来了。就没有问题。所以大家不用担心这个问题。第二点呢，我警报器要关掉那个按一下会叭一声的那个问题，那结果他跟我讲说是他那个没办法关，因为关的话连喇叭的声音都没有。他说他系统设定是这样，这是第二点啊，那我就不用关了，没差了，只是吵别人而已，不是吵我。晚上的时候比较吵一点。那第3个问题就是，就冷车的时候，低档速的时候会有呜的那种声音。涡轮的声音吗？不是涡轮，不是，就是引擎的声音，就皮带跟链条的那种呜的声音。然后就冷车的时候啦，热车的低档位是没有的。所以他刚刚去检查那个链条还是皮带那里，他跟我讲没有任何状况，都很正常。所以呢，今天保养就大概是这样。那我们就接下来继续往下看。要看什么？你看我啊，看我啊。客户还没有来交车，他车子也都洗好了。我们车已经开过来了。走吧。各位有需要打桶签吗？不用。他们有需要奖金吗？奖金好。有加入我们赖好友的吗？需要服务就直接跟我们联络。维修履历的话，那个在赖那边都可以查得到。那个发送一张洗车券的话，有使用过吗？是礼拜2去用。袋里面点进去那个洗车券不是一个3角形，点进去以后你就看你在哪个区，他就搜寻，他就可以跟你讲哪一些那个通路可以使用，开始使用点进去，他就有 QR code 给他扫，要洗的时候再给他扫就好了。不清楚再跟我们询问。好，好，谢谢。 3个月内要使用完。好，谢谢。好。好啦。
就结束啦，好我们就走喽。好，所以他最后又说就是说，因为我刚才讲说，哎，为什么人家可以调，我们不能调？调什么？就是那个车哔一声这对样。 ，B 医生的那个东西，他就说哦是哦，那他再来看一下，他就进系统里面，他去检查一下，哎，他说又可以调了。啊，怎么那么所以大奇怪？家要跟他讲说，人家网友可以，哎，可以为什么调可以？人家车主为什么可以？嗯然后他们就会改进，就去查一下到底行不行。嗯对，所以大家知道吗？ ，OK，所以还是可以调。那还是可以可是他这样，他不是说会连那个什么喇叭都没有？后来他仔细的研究以后，他说不会了。哦，好，所以是解决了我们的这对对个问题。对对对对，解决我